怎么选，有哪些型号值得买。大家好，我是老袁。本期视频给大家讲清楚在选购超跑零件冰箱时应该注意的点，并结合各方面配置推荐值得购买的型号。首先一定要先选好冰箱再定制橱柜，如果先定制橱柜再选冰箱，会导致能选的型号非常有限。而预留位的宽度和高度就按照冰箱的要求来定制即可。至于深度的话，得看冰箱是顶部出现、下背部出现还是底部出现。如果是顶部出现的冰箱，建议将插座预留在离地2米的位置，这样冰箱背部可以直接贴墙。如果是下背部出现的冰箱，同样建议将插座预留在离地2米的位置，或者橱柜两侧。要注意的是，不是冰箱的左右侧，是橱柜的两侧，这样冰箱背部也能直接贴墙。而底部出现的冰箱目前比较少，一般不能直接贴墙，背部基本需要预留1到3厘米，所以建议优先考虑顶部出现或者下背部出现的冰箱，也建议将插座预留在离地2米的位置。上述这些预留建议只针对零件冰箱，同时也只作为参考。至于要选多少深度的冰箱，目前家用橱柜的深度基本都是60厘米，所以建议选60厘米深度的冰箱，这样才能和橱柜齐平摆放，看起来更美观。本期视频也会重点推荐60厘米深度的冰箱，如果对你有帮助，记得一键3连加关注。再结合空间利用、进位、特点及价格等，选出了19款零件冰箱，价格从2000到9000。由于各大品牌有不少类似配置、不同尺寸的型号，所以接下来会按照品牌分类、价格排序推荐，并将冰箱的主要配置、出现位置以及618参考价标出，方便大家挑选。而各大品牌分别会有这些尺寸和价格区间，大家按照需求挑选即可。如果对你有帮助，记得弹幕飘一波有用。话不多说，开始推荐零件冰箱。首先是海尔，一共4款，这4款冰箱都是顶部出现。虽然官方建议背部预留 0.6 厘米，但加上 59.4 厘米的深度，其实和橱柜也是齐平的。海尔472的冷藏室、冷冻室都有1档的除菌进位技术，效果很好。冷藏室有保湿区和变温区，也较干湿分处，可以分类存放对温湿度有要求的食物。而宽幅变温区位于冰箱右下方，其温控范围在-20度到正5度，可以做冷藏室或冷冻室使用。虽然一般都是做冷冻室使用，但灵活的温控范围实用性还是不错的。如果注重保鲜的话，可以考虑海尔475。配备的全空间保鲜可以对果蔬、冰鲜等食物起到更好的存放效果。除了干湿分处和宽幅变温区，还有全宽抽屉和少见的冷冻保湿区，食物存放更有针对性，实用性不错，值得买。海尔485和海尔475配置类似，不过门型是法式式门。虽然没有冷冻保湿区和全宽抽屉，但冷冻室横向空间更大，准许大件食物都更方便，一样值得买。还有518就是放大版的海尔475，尺寸和容量都更大。如果想买大容量零件冰箱，还有518是不错的选择。接着是美的，一共11款。首先是这3款超载零件冰箱，这里之所以把容量额外标出，是因为华凌 HR 和美的 MR 系列的数字并不是冰箱容量，所以不要被误导了。这3款冰箱的宽度都是 64.3 厘米，如果预留位有限可以考虑。华凌419和美的419的配置重量基本一样，基本的进位和变温区都有，就是颜色和价格的区别。有些小伙伴对华凌比较陌生，其实是美的的子品牌，售后品控都一样的，主打一个性价比。所以如果注重性价比，华凌419很值得买。对品牌有要求，那就美的419。美的421是在前2款的基础做升级，冷藏室换成1档除菌进位，效果更好，还有全宽抽屉，实用性不错。对进位有较高要求可以买。接着是这4款，华凌456和美的458可以理解成基础款和升级款，宽度都是 75.3 厘米。华凌456基本的进位、保湿区和变温区都有，作为价格不到3000的零件冰箱，性价比很高。如果制冰要求可以考虑华凌459，价格贵1000左右。而美的458的进位换成了1档除菌进位，效果更好。冷藏室还有3个小抽屉可以分类存放食物，实用性还可以。对进位要求较高可以选。后2款的美的483和美的424是同一时期推出的产品，所以配置一样，基本的进位、变温区都有，还有可调节湿度的抽屉和全宽抽屉，实用性不错。2款的区别就是门型，如果预留位没有限制，个人建议优先考虑美的483。最后是这4款，美的536是双循环零件冰箱，温控和反串位效果都不错，还有保湿区、变温区和8公斤大冷动力，实用性不错，值得买。美的525就是10字门的美的536，但颜色是灰色，考虑到价格便宜不少，同样值得买。东芝549尺寸和美的525一样，不过进位有提升，同时加入果蔬保鲜和自动制冰机，这套配置还是比较少有的。但冷藏室底部的小物收纳舱不支持变温，降低了实用性，不介意的话可以买。最后一款美的567是比较少有的大容量零件冰箱，基本的进位、变温区都有，还有可调节湿度的抽屉和全宽抽屉，实用性不错，值得买。接着是荣升，一共3款。荣升503相比后2款，优势是有蓝光养鲜，对冷藏室内的果蔬食物有更好的存放效果。而荣升517的冷藏室和冷冻室都有1档除菌进位，效果更好，同时冷藏室空间利用更合理。另外还支持108度开门，相比市面上的90度开门，食物存取会更方便，
但冰箱的侧面是棕灰色。如果不是橱柜嵌入，建议选其他全白款，会更美观。荣升509和荣升517配置一样，主要不同就是门型。最后是美菱，一共2款。美菱503和美菱507的主要配置基本一样，冷藏室、冷冻室都有进位，加上双循环，温控和防撞碍效果都不错。冷藏室空间利用合理，实用性不错。但美菱503有药妆空间，可以存放对温度有要求的药品、美妆品等。配备的 AI 云保湿可以让冷藏室湿度维持在 90% 左右，可以对果蔬食物起到更好的存放效果。而2款冰箱主要的区别就是门型，但这2款冰箱是2种冷动力混发，分别是 4.5 公斤和7公斤，且不能指定发货，不介意的话可以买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。